暑假、寒假、假。毕业、学期、服务、室友、操场、校园、位子、书桌、书包、书架、本子、尺、讨论、同意、了解、无聊、有趣、有意思、原因、变、改、忘记、程度、赶快、以上、以下、意见、用功、研究、教育、选择、建议、知识、做、卧室、卧房、浴室、院子、书房、洗衣机、餐桌、打开、箱子、层、柜子、大门、邻居、